两岸小围炉，团圆一家亲。1月20日，两岸小围炉2020海峡两岸少儿春节联欢晚会在福州完成录制。记者在现场看到，整场晚会充分结合了传统非遗文化与舞台表现形式，彰显着浓郁的国潮气质和时代风格。木偶戏、肩膀戏、抖空竹等众多非遗元素在舞台上轮番亮相，极具表现力和创新力。今年11岁的小演员陈柔珍来自台湾花莲永丰学田小学。当天，他和同学们带来了精彩的抖空竹表演。别看小演员们年纪不大，在舞台上可是一点都不怯场。陈柔珍告诉记者，为了参加两岸小围炉晚会，他们已经准备了1个多月。一条龙，然后就是拿着棍子，然后互相传。如果有个人传不好，就会断掉或者歪掉。大概12月就开始准备了，去年12月能够交到新朋友，那种情形就是很棒。舞台上，两岸少年儿童展现着各自的才艺魅力。今年11岁的陈宇威是台湾花莲古风小学布农传统歌谣合唱团的一员。当晚，合唱团带来了布农欢唱童谣节目，八部合音响彻舞台。今年会过来是因为去年的暑假，他们听到我们歌声就觉得很好听，所以说特别邀请我们来这边担任嘉宾。福建省杂技团带来的杂技节目《竹林欢歌》抖杠，将现场的气氛推向了高潮。演员们在一根抖动的长杠上表演高难度跟抖技巧，赢得了现场阵阵喝彩。通过两岸的那些非遗表演，然后继续传承这种非遗文化，增进了我们两岸小朋友包括大人们之间的友谊。自2015年以来，一年一度的海峡两岸少儿春节联欢晚会是海峡两岸的少儿文艺盛事，也是两岸少儿文化交流与融合的优质品牌。记者了解到，该晚会录制完成后，将于1月24日大年30起在福建少儿频道、海峡卫视、东南卫视等平台相继播出，为两岸少年儿童带去新春的祝愿。从节目的一开始，我们就把台湾来的合唱团的同学都给他融合在一起，包括还有抖空竹啊等等这些呢，我们都希望就是两岸小朋友一起能够看完以后能够产生出共鸣，能够产生出一家亲，产生出我们都是中国人的状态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